从连绵起伏的山林到肥沃宁静的田野，人们精心采集，深入挖掘，勇于攀登，只为收获大自然的馈赠。原汁原味的食材，花样百出的吃法，层出不穷的菜式，广袤乡村孕育出的乡野土味，为村民带来可观收益。人们敬畏自然，遵循传统，不断挖掘市场潜力。哎，上钩了，好，开拓思路，勇于变革，持续转型升级。第一回吃泡菜味儿冰淇淋，增收致富的金点子，不仅让乡野土味香飘万里，更为各地乡村产业注入源源不竭的动力。在竹笋生长正旺的时节，对生活在四川省达州市大竹县的村民们来说，是一段忙碌的时间。早上七点刚过，月华镇井冈村村民刘永成背起竹篓冒雨出发了。那边笋子长得好，下雨天挖的笋子它没有那么快变老。走，集散了。南竹，大竹县最粗的竹子，平均直径20厘米左右，最粗的竹王直径达到29厘米。我们要找大竹笋的话，就要看周围的竹子大的，我们就能够找到大竹笋。就叫武壮而肥嘛，这个很简单一个道理噻，是不是啊？南竹一年发笋三次，最后一茬南竹笋破土而出。这两个竹子都嫩，看嘛，这个叶子还是青的。要是全部像那种黄了，它就老了。这个，所以说那个就可以砍了。这个皮很重，背回去很费力噻，还是原生的肥料，它烂在山里面以后的竹笋发得更好。四川省达州市大竹县位于大巴山南麓，全县森林面积129.3万亩，约占县域总面积1/3。竹子是大竹县森林资源最重要的组成部分。一批竹笋，二批竹笋不挖，让它长竹子。第三批竹笋，你不把它挖掉的话，它也就坏掉了。所以说就把它挖出来，变成钱噻。我们山上嘛，都靠那个山林，赚钱噻。这个就是合理的采伐才得行。让前两茬竹笋发育成林，只采挖最后一茬，刘永成与周边村民自觉遵守着这个约定。哎呦，背不起哦，背了几路，那就不方便了。每年这个时候，周边村民们便过来挖笋，虽然辛苦，但能保证每天100-200元的收入。靠着挖笋卖笋，刘永成每年能有15000元左右的收入。竹林在大家的保护下，出产的笋子更多了。但如今刘永成挖竹笋的时间却少了许多，他有其他事情需要忙碌。走，里面走嘛，里面看你们吃啥子，在你菜单上面点今天挖的新鲜竹笋可以吃。周末老顾客早已提前预定了桌位。
看菜园俺有，哎，你来来，俺们尝尝看看。好的，好。我们的全族人哈，竹筒蒸饭、竹笋、竹笋系列的，我们比较齐全，嗯。有的时候可不可以就说你们卖好多钱一斤呐？有，我们有，嗯，特别是那个甘竹笋，我们每年子卖的特别好。甘竹笋就是40多一斤。更多的游客慕名而来，之前沉默寡言的刘永成为了更好地接待游客，口才也好了许多。味道好极了。一桌竹笋宴得到老顾客与新朋友的交口称赞。每年刘永成要使用3吨竹笋才能满足客人们的需要。林下的生机盎然，带动绿色经济蓬勃发展，而林上的枝繁叶茂也同样为乡村振兴注入源源不断的活力。当我们跨越山海来到充满热带海岛气息的海南文昌，这里阳光充足，椰风轻拂，一场惊心动魄的采摘正在进行。身手矫健、如履平地的爬树高手名叫吉荣，是一位职业摘椰人。椰子成熟后见到的第一个人就是他。喊叫吗？喊叫好叫一点。好了。趁着早上凉快，吉荣和搭档福史顺便开始摘椰子的工作。等一下，再放低一点。他们要在烈日当头前完成1000个椰子的订单。哇，好高啊！这里有多少米？大概8米到9米左右吧。吉荣，你刚才上树需要几秒钟的时间？大概有10秒钟的，因为这个树比较矮，还有更高的。那我很好奇，为什么你不上树，让吉荣上树呢？还是你俩轮班作业？搭配的。要搭配，他是专门上树的师傅，我是专门在地上捡的。那你这工作相对来讲就是更要舒服一些了。也不是舒服，它的东西也是比较重的嘛。像这种的话，大概也有40斤左右一朵。一朵就是这样一簇是吗？一串。哇、哦，真的好重啊！它大概是五斤一个，然后8个在那里的话，大概就算它40斤左右。作为椰子之乡，文昌市椰树种植面积约23万亩。年产7000多万个椰子，能创造约25亿元的年产值。而文昌一半以上的椰子又都出自东郊镇，像吉荣和小福这样的摘椰搭档，在东郊镇有400多组。椰子一年四季都能结果，所以果实不断，他们的工作就不会停下。吉荣向记者发出邀请，让他体验一下上树的乐趣。那我先爬哪一棵？这棵吧，这棵不高。哦，对，那棵刚好。这棵吧，4米多，也不算高。4米多不算高，我试试。我先把这个工具套在树上，这个铁不要粘在一起。爬椰树并不容易，不仅要有胆识和体力，还要熟练使用爬树工具。然后呢？然后你就穿左脚。先上，再说，哎，对。嘿。哦，这边脚。哎，挺稳的哎。然后你就带安全带。一边上的时候一边拉那个安全带啊。哦，这样是吧？啊，对对。好，我走了啊。走了。这边脚前，哎，对。哎，塞紧。嘿。好。哎。塞好，哎，对。您切得很快啊。哎呀，我可以够到椰子了。哎，师傅，你为什么没给我带镰刀上来呢？哎，我看还是算了吧。你刚学不错了，哎，站在上面这风景真不一样啊，一览众山小啊。只要心在高处，这种幸福的美好生活也一定就在前方向我们招手呢。可是师傅，你只教我上来，你没教我下去。哎，下来比上树还要难。你为什么刚才不说呢？这钉子扎到树里面了。哎，你要拔出来，对，拔出来。铁不能碰在一起。哎，对对，不要碰到一起就行了。来，小姐姐，恭喜你学会上树，奖励你一个椰子哦。爬
树的奖励。哎，这是最原生态的椰子的吃法了吧？对，刚摘下来的。嗯，甜吧？甜，好甜啊！什么样的是好椰子，能卖上好价钱的？我们一般我们挑的话，我们会用这个刀去削它，听它的。哎，嘣嘣这种感觉呢，说明它已经有肉了。就是里边这样白色的腌肉。哎，对，如果像这种，嘣嘣嘣这种声音，就说明它是没有肉了。听出来了没有？的确。再教你一个方法，就是你这样子拍，它下面有震动的话是没肉的。哎，特明显。哎，在盛产椰子的海南岛。勤劳的岛民们用智慧与椰子进行着味觉交流，捧出花样百出的椰子美食。记者特意走访了一家茶餐厅，探访当地人如何将椰肉做成美味。你们管这种新鲜的椰肉就叫做椰子肉。嗯，如果晒干了以后就变成椰蓉了，是吗？就是我们在全国各地的面包店都可以买到的椰蓉面包，那是晒干之后。晒干之后的。那这是什么呀？这个黄黄的，红糖啊，试试把这个新鲜的椰肉里拌上红糖。嗯，好香啊。一扒是海南地区家喻户晓的传统小吃，它的制作除了用到椰肉，还要用椰子叶做容器。这就地取材是发挥聪明才智，就这样的很快一个原生态的小容器就制作完成了。用柔软的糯米粉包裹住红糖椰肉馅料，就是跟这个东北做饺子似的，得皮儿薄馅儿大，是吧？收好口，再用手将糯米团揉搓光滑，装入天然容器里进锅蒸熟。无论什么食物，只要加了椰子，就注入了文昌人的灵魂。趁着热乎，赶紧来品尝一下。嗯，太好吃了！它里边的这个椰子肉配上了红糖之后，它是这种有甜，还有这种香味儿，所以两者融合到一起，再配上糯米的香味儿，这种感觉就是一种幸福生活的甜蜜的感觉呀。三颗椰子，一锅汤。当椰子遇上了文昌鸡，便出现了另一道海南地方名菜——椰子鸡。煮好的椰子鸡块，蘸上用酱油、柠檬、蒜末调制的料汁，咸鲜味浓，爽滑弹牙。一个椰子从树上摘下来，从果皮、椰肉到椰子水，贯穿海南人的一生。可以说，椰子早已成为海南的味道。文昌有将近170家企业从事椰子的加工生产，直接带动就业人员20000人以上。椰子产业作为经济引擎、生态屏障、旅游亮点，为当地的乡村振兴注入蓬勃的生命力。无论是郁郁葱葱的森林，还是广袤的稻田，都慷慨地奉献出他们独有的风味特产。在这些自然馈赠的指引下，村民们纷纷挖掘出独特的致富妙招。把拿起网了，那。在河蟹成熟的季节，是养蟹大户杜乃和一家最忙碌的时候。100亩稻田蟹经过5个月的精心喂养，此时已经黄满膏肥。这蟹网比刚才那网大，是吧？嗯。哎呦，这就是七里海河蟹了。对。应该确切说，应该属于我们七里海的稻田蟹。它是中华绒螯蟹。对，统称都叫中华绒螯蟹。嗯啊，这是咱中国的特有的品种，叫中华绒螯蟹。来，咱先抓一只啊，抓有什么技巧吗？逮蟹的3种方法，这是最差的。
你把腿一是给它搞断，另外还容易夹到手，知道？常规安全的那呢，这是一般的人拿，都是这样拿，是吧？内行人是这儿，把这三个是不足，把它并在一起，中指扣在底边，这个大拇指摁在上边。你看这姿势，他抓不到，他够不到你。你拿一个底下，我就拿底下。你这个手指头搁长了，也会的吃。对对对对对，哎，对这样行，对这样拿，对，是这样。这种拿法，对，你一定要攥紧，因为松了的话，它会夹住你。两边都把住，不让。不用两边，一边都成，一边都成，都拿这三个啊，都这样。你要给它撅起来，这个又上上撅，形成个 V 字形的，它倒更不容易构成你。从老杜的稻田向西3公里，就是七里海湿地。是现今世界仅存的3处古海岸湿地之一，曾经是咸淡水交汇之区传统美食，主打一个鲜字。此时的河蟹正肥，蟹黄色泽饱满诱人，一碗上好的河蟹面需要大约10只母蟹，剩下的蟹身去掉鳃和肚，把蟹身反复捣烂，铁锅烧热放油，把剥好的蟹黄翻炒，火候和时间拿捏得恰到好处。把捣好的蟹身用水卸开，滤出残渣，再次炝锅，倒入蟹水烧开，下入面条。此时的小院已经弥漫着河蟹的鲜香。炒好的蟹黄是点睛之笔，一碗满载着浓浓爱意的手工河蟹面就完成了。给你摇点货，好吃是香啊！老两做的东西都是香，不是我做的香，这个功劳在于你。咋了呢？因为你养的蟹太好了。俩吃货。近年来，随着七里海河蟹市场的扩大，越来越多的游客来到七里海品河蟹。傅乃忠在七里海镇经营着一个农家乐。欢迎光临，欢迎光临，您拿好啊！哎，好嘞，啊，三个，啊！开业仅仅一年，小店的客人经常爆满。店里主打特色就是河蟹。傅乃忠在河蟹美食上颇具匠心。宁河特色叉河蟹就是一道他自创的招牌菜。过去叉呀就是不炝锅的，最传统的叉呢就是咱们那个农村老家缸里边那个咸菜水，然后就把一些食材啊，鱼啊、虾呀、蟹呀，就放在锅里边一推。为了满足这个味蕾的这个需求呢，就是大家对这个叉呢有一个改良，是吧？就是放一些花椒、麻椒，然后就是再放一些葱姜，就是吃起来的时候会更香。咱们要把这个汤汁熬的，就是包裹在这河蟹上边，收汤嘛，把这个汤收的差不多了，就可以食用了。来，几位小院插河蟹。这螃蟹吃的，你看看，这种炫。兄弟玩的开心啊，好。小朋友，今天钓螃蟹比较舒服，天气凉快。走，小朋友，你这杆要往下一点，这个螃蟹它对在池子底，这样的时候螃蟹它要咬钩的时候，它就能看见这个线在动。好嘞，哎，上钩了。从品尝正宗河蟹，到亲自体验钓蟹，游客得到了味觉和心灵的双重享受。杆还往下再去一点，就露一哈就行。您这个也要再往下边再来一点。
走你！哎呀呀呀呀！感觉不到。而作为农家乐主人的傅乃忠，不仅收获了财富，更收获了自己向往的幸福生活。在宁河区，大大小小以河蟹为特色的农家乐家庭农场有四五十家，以钓蟹为引爆点，吸引游客。可以说，小小河蟹撬动了大市场。这边应该有鱼了，这边有鱼跑过的痕迹，把它套在这竹筐下面。没套到，把它捅过来，在这里面抓起来，把你不要让它跑掉了啊！有没有拖到？我刚才摸到了。摸到没用啊，把它抓起来啊！哎呀！漂亮！梯田上的一场抓鱼活动，让孩子们走进了古老的农耕文明，了解了自己家乡的风物特产。大家看看这个池上拿的是什么鱼啊？蓝鱼。再摸摸看这个鳞片有什么特点啊？软软的。哦，你看这么大的一条鱼了，摸去那个鳞啊很软滑。那么我们这个品种啊，有几千年在潜水环境下这么进化，那么这样的话，鳞片就具有很独特的这种软鳞，可以吃，可以食用。正在给孩子们科普田鱼知识的人叫徐冠宏，他是澧水市青田县有名的养鱼能手，也是青田稻鱼共生产业的带头人。浙江素有鱼米之乡之称，鱼是人们餐桌上必不可少的美味。田鱼是一种变种的鲤鱼，它的特点就是有着柔软的鳞片。在浙江省澧水市，青田田鱼是当地的一道特色美食。我们鳞都没刮啊，现在这个鱼直接就在腌好以后放进去煎。这煎一般来说煎一分到一分半钟，鳞是很服帖的在这里，所以说我们这边巧妇一看只要下锅就知道正宗不正宗。再把水放进去，鱼煎到两面金黄，倒入热水慢炖半小时，一道红烧田鱼就做成了。整个烹饪过程鱼鳞一直都在，而当地人还专门挑着鱼鳞吃，鲜嫩又带着嚼劲。好，吃鱼啦，吃鱼。吃了，你烧的鱼，汤蘸一下，太好吃的。武丽珍是青田县龙县村的村民，一大早他就开始为制作田鱼干做准备。田鱼干酥脆可口，有益于保存，一斤能卖到100元钱以上。取适量的食用盐，均匀地抹在鱼腹内，把鱼肉放置到阴凉避光的室内，静静腌制大约一天一夜。起锅烧火，灶内保持小火，把田鱼的鱼腹向下紧贴在锅内，盖上锅盖焖15分钟。鱼肉出锅后，在鳞片的一面朝下放到特制的火炕。
烘烤甜鱼干是个费时费力的活，虽然不用时时翻动鱼干，但是要一直盯着炭火，温度高了或低了都不行。24小时后，甜鱼干就做成了。看我20多年了，以前这个烤甜鱼干是祖宗传下来的，那个时候没这么多的，就是很少的，就是说这个几十斤啊哦。现在都是为什么？现在都是养殖了，我说我不养殖了，没有什么那个供应不上了。我说不要外地人，就是青田人50万人，一个人买一斤，我们就赚到了。这现在人多起来了，卖的人多起来了，这我们村民有钱赚了，他肯定会积极的去赏应嘛，人家都喜欢养。青田人对田鱼的感情是刻在骨子里的。稻鱼共生系统不仅凝结着农业生产智慧，传承了千年的稻鱼文化，还让青田人找到了一条致富路。而在吉林省舒兰市的森林里，一种隐藏在树林中的神秘动物让当地村民品尝到丰收的滋味。它现在这个树叶吧，它已经不够吃了，它会下地，然后之后不好干活了吗？必须得等它吃饱了，它老能吃了。它现在的米一鸣所说的这种吃不饱就不好好干活的神秘动物到底是什么？它就是坐蚕。你看咱们这个蚕，你瞅着挺吓人啊，它非常温顺，它非常的，它体型比桑蚕体型略微大一点呢。它不咬人，它也不咬人。你像松鼠了、耗子了、蜘蛛了、蚂蚁了，在山上所有的食肉动物都能吃它。在中国的养蚕历史上，自古就有南桑北坐之分。通体黄绿、体型圆润的坐蚕，因以坐树叶为食而得名，广泛养殖在我国北方坐树资源丰富的山地区域。闵一鸣所在的西河镇，周边山坡坐树林茂密，为养殖坐蚕提供了良好的自然条件。闵一鸣也是家里的第三代养蚕人。这么卡在树上之后，都方便的把蚕往树上爬，别让它自己找食吃，咱们提前把食给它准备好。坐蚕需要经过50天左右的不断增肥，才会做成蚕茧。今天收购商会上门收茧，蚕农们个个都擦亮了眼睛，加快了手速。你看咱这个茧啊，眼神也得好使。你看这块有2个茧，你能找着吗？你能分辨出来哪个是叶，哪个是茧吗？它这个摆自己，它得隐蔽起来，之后防止天敌袭击的。你看，这就是一个茧。其实咱这个茧就跟那个在那个水库里大江里打鱼一样，鱼过千层网，往往还有鱼。就是这个树吧，你也得整好几遍。4000多斤。8-9万块钱净剩，这2个月的汗水换来的。当采摘下来的蚕茧一一去除外面包裹的树叶之后，才能真正迎来下山的时刻。中午下山的蚕茧全被蚕农们聚集到了村口，准备用银茧换真金。这怎么判断好坏呀？你给我们讲讲。他要。它是死的吧，身上就黑了；它是那个活的，那个它身上就这样似的，却绿的。咱这收回去主要是做什么？主要就是食品，市民餐桌上的一道美味呀、啊。这个行，1等。舒兰的茧啊，质量太好了，1等品。开茧检验合格，蚕茧称重装车。蚕茧出重的品质让现场领钱的蚕农们喜笑颜开，也让远道而来的收购商满载而归。今天收了2-3万斤，价格大致在28这样，历史最高价。就在蚕农们热火朝天卖茧的同时，米一鸣的母亲也在张罗着一桌好菜，邀请蚕农们一起喜庆收获。而今天的主菜就是坐蚕。画蛹钱没画那利索，完了这个就是出这个神仙，这个吃老好吃了。这玩意儿卖老贵了。蚕蛹的高蛋白众所周知，
可蚕农们竟然能用让人望而生畏的坐蚕做菜，真的是让人大开眼界。焯水之后下锅油炸，焦香酥脆的坐蚕似乎成了高蛋白薯条。坐蚕改刀与辣椒同炒，做成辣炒坐蚕。不管是水煮、油炸还是干煸，坐蚕在蚕农的餐桌上总能变成一道美味佳肴。蚕子挺好，大伙一起碰一杯啊！来，继续努力啊！来来。只有坐蚕制成的美味，才是蚕农们熟悉的丰收味道。如今，西河镇依托山林资源，坐蚕养殖面积逐年增加，越来越多的普通农户成功转型，借助小小坐蚕，在山野间织出了致富新路。把东西都拿好了，对，东西都拿齐全了。茫茫林海，枝繁叶茂，静谧林下，生机盎然。又坑坏了。种植了30多年林下深的李艳华上起山来，完全不像是70岁的人。平时都是独自上山挖深的他，今天叫了徒弟马维臣来帮忙。对于常年进山挖深的人来说，挖深并不叫挖深，而是叫放山。我们这片山呢，属于长白山脉张广台岭，土质非常肥沃，野山参也特别多呀。我父亲那辈儿就是放山，因为以前这个都已经挖的挖没了，所以说呢，我就开始在山上种林下参。你看，这都是人参这。舒兰市地处长白山向松辽平原的过渡地带，山林资源丰富。这种由人工撒种、自然环境中长大的林下参，既合理高效地利用了林地资源，又为参农带来可观的收益。帮春，几匹呀？登台哦，3匹呀！快登，快登。棒槌是放山人给人参起的昵称，不管是喊还是拴。过去的放山人总是担心这难得的神草会跑掉，即便是林下参依靠种植的今天，李艳华和其他参农们依然遵守着传统放山挖参的规矩。我挂上梁了，它省得这个秧倒，抠呢也好抠。这个就是比较吉利，挂上红。传说以前就是说是个小孩，说人参娃娃说跑，其实他不跑，他在土里跑啥？挂钱挂钱吗？这咱们不来钱了吗？这多吉利啊！半小时过去，人参才刚刚露头，但它的年龄和个头已经暴露了。这个怎么辨别呢？就是从它那个体一点指为10年，然后呢往上它点的叫圆炉，一个点是一年，一个点是一年，它是对称的。一个点，哎，那这边也有，哎，这个21、22年。2个小时的小心翼翼之后，人参终于迎来了出土的时刻。小马，现在开始下杆了。好，最后剩这一点，最关键剩个须子。我大功告成。哎呀，货的品相不错，这等品差品叫过梁参。嗯，过梁参。像银字形嘛，看这个人参就是一炉、二纹、三须，这是珍珠须。看这一个小疙瘩，一个小疙瘩是珍珠点。用这个什么青苔包上吧。对。李艳华告诉我们，即便是原生态环境种植的林下参，也要生长超过15年才可以出售，所以他每年只挖1-2千棵。不过他今天挖参并不是为了出售，而是要为孙子孙女做一桌丰盛的山珍家宴。曾经的贡品如今已经被参农们吃出了花样。
个头大的切块，做成人参拔丝；个头小的切片，与鸡蛋同炒。掉落的参须焯水之后，呛拌装盘。层出不穷的人参菜式一上桌，大家都迫不及待地想尝一尝。李艳华和参农们都知道，人参的苦味不管用什么烹饪方式都无法去除，可他们也更清楚，过日子往往就是先苦后甜。自2010年开办林下参种植合作社以来，李艳华已经带动了20多家农户开始种参。从种植林下参到种植生长周期更短的原参，参农们都获得了可观的收益，种植面积也在逐年增加。从苍翠的山林到繁华的城市，每一处都蕴藏着别具一格的风味，这些风味为当地百姓走上致富之路带来了无尽的创意与灵感。东坡又被称为泡菜之乡，家家都有泡菜坛子。哎，这家热闹，贴着喜字儿呢，有喜事，先看看去。哎，你们好啊。哎，你好，你好。这院里更喜庆，我看到门口有红喜字儿，我就知道有喜事儿，我们过来看看。要打发闺女了，来来。哦，要嫁姑娘是吗？恭喜恭喜，谢谢，走，吃个喜糖，沾沾喜气儿，谢谢谢谢。这是新娘子是吧？哎，是的，你好。哪天是正日子呀？就是后天。后天，这结婚前好多琐碎的事儿是吧？哎，准备喜糖啊，请柬呀，婚宴。那这么忙，这父母还在这儿做泡菜呢。你这女儿出嫁前要给她整坛泡菜，她结婚的一种陪嫁。拿泡菜当陪嫁？啊，这是我们一种风俗了嘛。不是，这个泡菜我知道，就是在咱们四川的这个餐桌上是必不可少的一道美食哈。不知道的是，你们在当地结婚的时候，嫁女儿的时候要当成嫁妆啊，就抱着这样一个泡菜坛子出嫁。那大姐，您当时嫁给大哥的时候也是带着泡菜坛子来的呀？当时他说我们屋头泡的泡菜好好吃哦，我不晓得那是刻上我们的泡菜还是刻了我。看你热一看你泡菜。那那会儿是丈母娘泡的还是准媳妇泡的呀？丈母娘泡的，这是啊，我丈母娘又把手捏出来给拉。哦，这是姑娘，我又泡个天天泡给拉吃。哦，就大姐，我觉得还是得晚上好好问问大哥哈，到底是因为爱情还是因为泡菜，哪个占的更重要一些？爱情加泡菜。从谈恋爱到选择结婚对象的时候，这都考虑到日后每一天。都能吃到这样的泡菜，按照这个标准选的媳妇儿啊！哎呀，那咋了？又传个女儿？那就是在当地是出嫁前一定要跟妈妈好好学学泡菜。教会了妈以后，自己就在婆家就自己泡了噻，泡给婆家吃，给泡给老公吃了以后。爸爸这眼圈都红了，是很舍不得姑娘是吧？是的噻，养了20多年了，闺女了。父亲嫁女儿的心情，或许正如那坛泡菜，有些许的酸，很多的甜，还有不断发酵的对幸福的殷殷期盼。那么今天啊，来到了东坡，我才知道，其实不光光是菜可以泡，看这水果啊，同样是可以泡的，真的是万物皆可泡。您看这边，特别颠覆大家的认知吧，泡李子、泡苹果、泡鸭梨、泡葡萄。来自家常餐桌的泡菜，如今已经升级为泡菜产业。东坡泡菜制作技艺非遗传承人何艳平，研发出多种口味奇特的泡菜。比如说我们的活泡菜冰淇淋，泡菜冰淇淋，吃过这么多口味的冰淇淋，但我第一回吃泡菜味的，我太期待了。一打开之后，看这颜色其实特别漂亮。嗯，这上面是泡菜吗？是泡辣椒。辣椒，泡辣椒。再来，这是泡萝卜吧？泡萝卜，就是得带着冰淇淋和辣椒一块儿吃，才是最正宗的吃。对，这个主要是突出嚼劲的颗粒感。
这个创意太好了。咱们四川的泡菜，是麻辣鲜香的味道啊，但是它有冰淇淋的这种香甜的味道，一中和呀，很香很浓郁的感觉。记者被传承人何老师邀请制作一坛泡菜，但是在制作泡菜之前，要在泡菜非遗工坊里找到一位灵魂原料。哟，何老师，我这第一回见到这么多泡菜坛子。咱们这一坛子可以放多少斤的泡菜啊？能装一吨。一吨？是啊。那您分我点儿呗，您这么多坛子。不能随便给你，首先你要通过我一个测试。还得考试啊。你怎么样判断我们的泡菜好与不好？不是，您这太难了，隔着坛子看里边的泡菜。嗯。这坛子长得都差不多嘛。这真看不出来呀。闻闻。闻不出来呀。哎，你能闻到一点点这种泡菜的香味儿，就还应该再怎么样呢？对，刚才你过来过，听没听到那个声音？有声音吗？有啊。他就没声，我再换一个听听。嗯。泡菜你好。听到了，刚才那个声音是吗？是它里面发出来的声音？对。咕嘟一声。对。还挺好听的这声音。不闷，那是很脆脆的声音。对，我再换一罐子，这罐子听听啊。这就来了。biu bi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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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四声啊。对，一个是一点声音没有听到，一个呢只有一声，另外一个就非常活跃，咚咚咚咚。对，就把我就搞懵了，就到底是哪一坛算是好的泡菜呀？当乳酸菌遇上新鲜蔬菜，发酵后会产生大量二氧化碳，这些气体足以把80斤重的坛盖顶开，发出咕嘟的声响。在发酵初期，蔬菜与乳酸菌反应剧烈，产生气体过多，咕嘟声也就越密。当发酵进入后期，化学反应减缓，咕嘟声的频率也就降了下来。哦，我明白了，也就是说像刚才这一坛，您的这养的小宠物它长大了，成熟了，稳重了，这是经过岁月沉淀它的一个性格特征。那做泡菜肯定得需要好的老母水。对，那非常，您就可以从这里边借我一点了呗。好的。哇，这红艳艳的辣椒，我来帮您。师傅终于拿出工具了。哎呀，我能闻闻吗？师傅，好香啊。制作一坛好泡菜，老母水是关键，有了老母水，接下来便可以进行泡菜制作了。绿色部分切掉。哎呀，我刀工真不行啊。这样。对对对，就这样就这样。上道了，往里面装吧。这坛子太可爱了，这是一个熊猫造型的泡菜坛子，这是我见过最可爱的坛子了。就先把那个纸浆放底下吧。先放纸浆。嗯。哎，我们这个要有细心，有耐心。八角应该少放一点吧，会抢味道。放两粒嘛就行了。哦，花椒可以多一些哈，那我再。哎，那多了，桂皮掰一半。嗯，好。哎，香叶放一片就行了。放一片。十斤菜都要五两银，一半一半差不多。放一半？嗯，一半。放这么多啊？对，根据你的喜好。好，我觉得可以。嗯，现在最重要的一步环节了啊，就是加我们的老母水，顺便再把我们的老泡椒再加一点。咱们用几根泡椒当引子？嗯，加个十来根吧。哦，这么多呢？就风味会更浓郁啊。对，这个老泡椒主要是以后你做菜用。颜色真好看。这水的比例咱们有什么讲究？新鲜蔬菜的占60%。60%。对。够吗？这水？够了。好。盖子先盖上，坛先加清水。哦，咱们的清水就是封坛用，就是用纯纯的老母水来泡它就行了。你看这就泡菜就那么简单。哦。这里。这不就完成了？就完成了。接下来就等着吃就行了，是吧？随着泡菜产业链不断延伸。眉山市共发展蔬菜原料基地40多万亩，带动近20万户农户增收。
泡菜这门小手艺在当地真正变成了大产业。一方水土养育一方人，这浓郁的乡土味承载着浓浓的乡情。当丰收的喜悦在田间绽放，当幸福的味道在餐桌蔓延，当这些优势明显、特色鲜明的乡土味道遇到增收金点子，人们以无限激情点燃美好生活的向往。在乡村振兴的田野上，绘就出崭新的幸福篇章。